啊！用三句话激怒我啊！你要是输了，你给我买个包；你要是赢了，我送你一辆苏七。真的？嗯，那开始吧。嗯，这就开始了啊。对啊。行，你吃过最苦的东西是什么？他的喜糖。生气了，生气了是吧？太小儿科了吧！我有那么小气啊？啊？来，第二个问题。行。嗯，你喝过最酸的东西是什么？他的喜酒。有人。这回生气了，这回是真生气了。没有啊。苏琪买。没有，我哪生气了？从哪看出来了？没有是吧？没用下一题。来，最后一个问题。嗯，你认为最开心的事情是什么？啊、哦，他的孩子长得像我。怎么样？哪像啊！哎，我来！哎，俊良，俊良啊，这干啥呢？老板今天心情好，给什么都签。真的？俊良，我不等你了。哎，我也是。哎哎，老板，老板还有我的，还有我的。不着急，不着急。谁要辞职啊？嗯，我的老板。怎么了？钱挣够了？啊？贷款还完了没有？想什么你？你怎么劣质一天天的？房产转让。谁的？马经理的，马经理的，马经理的。还想要房产呢？还想要什么呀？上房揭瓦。想的挺多啊你。这是谁的？怎么还整成这样？啊？我本来觉得马经理这个房产转让已经挺不靠谱了。股权转让，还来个结婚登记书，这谁的？不许笑，不，你们不许笑，不许笑。谁的？谁的？不许笑，那老板是我的。嗯。不许笑，笑什么？别笑，不许笑。死心了。这。小哥，我爸妈养了20多年的闺女就交给你了啊，你可对我姐好点啊。什么？老弟，你放100个心，我已经对你姐好了。那，这是我爸妈攒了一辈子的钱，交给你了。哎，行。哎，那个，阿姨说攒了一辈子的钱都给他了。都给他了，这不他要的吗？一分钱没剩啊？没剩啊。不是，你拿过来。不是干嘛干嘛？那里面父母攒一辈子的钱，你给我。不是你这嫁出去的闺女泼出去的水，你都是外姓人，你去走吧。这。你是不是傻呀？这不他呀？哎，老板，那个你的早餐，等一会儿吃啊，我忙个文件。哦，好。哎呀，那就一会儿吃吧。哎，小马，怎么了你？上班时又吃东西是不是？不是拿他一百。不是我没有。还没有，我都看见你了，该你了。200。哎，行，100就100，那是。来，给你啊，给我。嗯。马经理上班吃东西，罚款100。我就知道嘛，你管着吧你。你干啥呢？老板，经理上班吃东西。那你交罚款。小马，我早餐呢？你早餐在他肚子里。老板，是你的，还挺好吃，你吃吧。你滚一边去！吃都吃了，马上算一下吧。算吧，那有多少钱？你算。好，行，我给你算一下啊。你算。早餐20。然后跑腿费是7块，然后一共是720钱吗？720。不是多少钱？720。不是你家算账是什么菜？谁家这么账算账的？我们平时都这么算的呀。对啊，我们都这么算的。有问题吗？不是这里有没有问题？咋了？你去干活去。哎，不是，老板，怎么了？干啥去啊？小马，你来正好。哎，我最近总是头晕，然后我吃什么都没有味儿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你送去医院吧。这么严重呢？哎，那不用去医院，找我啊！我家世代行医，我从小耳濡目染，身上岐黄之术，保准手到病除。你一边去吧，马经理。走。不是，等会儿，这样，咱俩打个赌，啊，我给你治好了，你给我200。我治不好你，我给你2000，怎么样？你给2000，我给你5000，行吧？经理，你说的啊。对，行。哎呀，不着急，等着啊，等着。哎，老板，1号药剂，一喝就好，
保证药到病除。来吧。你这靠谱吗？这能行吗？这放心，大胆的喝，没事。真的吗？嗯。这啥呀？你这是醋啊！老板，这是什么？醋啊！恭喜你，味觉恢复了。怎么样，马经理，灵不灵？小马啊！我现在除了你，我谁也不认识了。你这病能治吗？这么严重呢？当然了。不是，那老板他是谁？他是啊？你谁啊？我行啊！你就说能不能治吧，不能治赶紧给钱啊！2000。啊，能治，等一会儿啊。来，一盒药剂，一盒就好。哟，这不是你刚才给我喝的醋吗？就是啊。不是，老板，这是什么？啥也不是。不是你，老板200啊，200。老师那个，快快，小马，快点，老板眼睛看不见，能治吗？不是这么严重的。对，这是几啊，老板？我看不见。对呀、啊，看不见，你能不能治吧？这个有点严重，这个治不了。不能治是吧？不能治也给钱。给钱，快点！你们，哎，行，给钱，来，给你。小马，你等我下，拿一试纸糊弄我呢。就是啊，不是老板，这是什么？哎呀，老板，恭喜你，视力恢复了啊！200啊，马经理5000。出什么馊主意啊！一天的，不是还让我赔那么多，凑你给我自己扣啊！不是，怎么赖我了？不是你，哎，欢迎下次光临啊！拜拜了你。小马，今天必须要分手啊！不是，老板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都多久没回家睡觉了？你心里还有这个家，还有我吗？分手！不是，老板，我有你。松手！不是真有。你有？我可没看出来你有。不是，那这样。今天我问你几道题，你要能答对了，我就回家睡。你问我？对啊。凭什么你问我？不是，怎么老板开始对自己的智商产生怀疑了？觉得自己答不对是不是？肯定是这样的。开玩笑，我什么我不知道啊？我跟你讲，我可是中华小题库。那行，那你听好了啊，来，请听题：周瑜的老婆叫什么？小乔。小乔的姐姐叫什么？大乔。大乔的老公叫什么？孙策。那孙策的妹妹叫什么？孙尚香。那孙尚香的老公叫什么？刘备。那刘备的儿子叫什么？刘禅。那刘禅的老婆叫什么？张皇后。那张皇后的妈叫什么？夏侯氏。那夏侯氏的爹叫什么？夏侯渊。那夏侯渊的哥哥叫什么？夏侯惇。开玩笑呢，在这儿啊，今晚必须给我回家睡，听到没有？哎，不是老板，还有最后一题，那周瑜叫夏侯惇叫什么？叫你大爷！这辈子你回家睡。不是，怎么还骂人了呢？啊？小马啊，咱们家有蚊子。不是，哪有蚊子？这大冬天的。你看，都给我胳膊咬个包。没有啊，没有包呀。你看这皮肤多嫩呀，多光滑呀。有包，你看。没有包，我都看了，没有包。没有包，那买个包吧。啊？不是，妈。这个包真好看，是不是挺适合我的？挺适合你的，兄弟们，以后在家里千万别打女朋友的话。志哥呀，谢谢志哥呀，我一个月的工资没了，哎呀！来了，来了，哎，真磨蹭呀！小马，不是你能不能快点啊？你着急了？啊，等会儿先看我这身衣服好了。哎，好看。你什么意思呀？你是变心了呀？啊，你现在都对我这么对付呀？你是不是腻了？没有啊，你快点了，都迟到系好安全带啊，快点！干啥？你用我车拉谁了？把这个座位往这么靠这么前，啊？而且这人腿还这么短，拉谁了？我没有。我根本跟你说过，我的副驾只能坐我这一个女的，啊？腿这么短，身材肯定巨差，是不是？没有，你误会了，你真误会了。不是，你看啥呢？谁捧啊？那个阿姨的呀。你现在都喜欢老阿姨啦，啊？而且用这么老气的口红。不是啊，这人得更年轻了吧？没有，不是。解释一下到底是谁呀？没有更年轻呢。嗯，给我来后面来。你看，我就说嘛，我提成，我不是阿姨的吗？啊，那我来了。妈，你别生气呢，我都那口是你的。我就说是阿姨的，你还那样说，不信。这不是上次我带叔叔阿姨出去玩，阿姨落下了吗？是吧，阿姨？你就是故意的，你特意当我妈面整我。也就是小马对我俩好，你一天就知道忙。
有没有时间带我和你爸出去逛逛？没有，阿姨，其实我俩谁带你俩出去逛都是一样的。对呀，那么一样。只不过是我的钱都在老板那儿。我想带你俩出去玩，必要经过他的批准。如果他不批，我也没钱呀。你带我爸妈出去，我那你自己没相信就算了。小马带我们逛逛，你还拦着呀？我没有，你这瞎说啊，真的是。来，小马啊，还有一张卡，你拿着花哈。哎哎，谢谢妈。还有，不过还有。哎，谢谢妈。谢谢妈。你开车。出去！我说了多少遍了，喝完酒不准回来。不是，我没打算回来，这不是一会儿我还唱歌去吗？钱不够了，我拿完钱我立马我就走。你还打算出去？进来，门给我关上。哎，你再出去一个试试。就不出去了，我现在就回屋睡觉去。赶紧的。哎，好。